第18章，让工具替你说话。这章是集结唐菲拉让工具为你工作的训练内容所做的一个特别的章节。我们认为它将带给你更多协助，所以将它放进这个特别增订版。今天就赶紧让你的生意动起来吧！过30年可以四处游山玩水的日子，让我们完全了解，一个可复制的系统真的可以改变人们的生活。如果你认为一个新人在10分钟或更短的时间内可以得到足够的资讯，并且真的开始推荐、建构一个生意的话，这个系统就真的非常值钱。这系统简单到任何人都可以建构自己的网络行销生意，只要他们愿意。我的书系统里有包含这部分，但我们决定在这本书放上这个章节，就像刚提过的，让你赶紧动起来。我们了解到，不管任何人种，只有 5% 的人是业务型的，因此有 95% 的人是属于非业务型的。非业务型的人认为，推销就是向人家介绍一些他并不真的想要或需要的东西。但是南希和我却透过和一群非业务型的人在网络行销里创造了财富，因为以下2个原因：一、非业务型的人数众多；二、竞争较少。不幸的是， 90% 在经营网络行销组织的人认为他们应该要多找业务型的人。业务型的人通常比较善变和投机，只要有人提供一个不错的条件，你就失去他了。你要知道，有很多从事网络行销的人通常只推荐业务型的人，那是因为他们不了解这个生意。根据过去的经验，业务型的人是最没机会进入这个生意的。人们花最多时间推荐业务型的人，成功的机会却是最小的，真的非常讽刺。反过来说，如果你正好是业务型的人，你就来对地方了。业务型的人可以在网络行销组织里做得很成功，要有一个条件，就是他们已经准备好好学习网络行销组织是如何运作的。大部分业务型的人是不懂或不了解网络行销这个生意的，这个生意完全是一个复制的生意。业务型的人一辈子都在被招募，他们被业务经理招募来为他卖东西。如果你在你的生意中招募一个业务型的人，他会认为他也可以出去招募人来帮他卖东西。这个心态在这个事业里是不会成功的，因为我们不招募人，我们做推荐。注意两者的不同点，推荐的意思是我们为他们工作，这个想法是你推荐了某人，然后你认识了他的朋友，你教他们如何推荐，然后他们再去为这些已经推荐进来的人工作，就像你在推荐过程中为他们工作一样。业务型的人拥有最大的资产，并超越非业务型的人非常多的，就是电话拜访及认识陌生人的能力。他们拥有的最大资产，同时也是他们在网络行销组织里会失败的原因。对他们来说，到处认识新朋友并签下这些新朋友是一件非常简单的事。他们并没有花足够并有效率的时间给任何原本可以真正开始建立这个事业的人。我们看过业务型的人来做这个生意，他们一开始就可以推荐100个人，6个月后，他们只能做到第1、2代生，他们完全还没有复制他们自己，就放弃并转移到下一个机会。在复制的生意里，要建立组织的方法就是，你必须将其做深至3代，这样你在这个生意里就是在做复制了。你将手举起，假设大拇指代表你，第1个手指代表你所推荐的人，而你将你所推荐的3个手指都复制做深3代。当你协助一位伙伴做深3代时，代表你是在做复制的生意，因此也显示你已做深4代组织了。对非业务型的人来说，打电话拜访或和陌生人见面是一件很不自在的事，所以他们会先推荐一个朋友，赶快协助他们和他们的朋友说明，再协助他们和他们的朋友说明。虽然这个过程会慢很多，但基础会打得很稳固，而复制这件事就非常成功的完成了。而业务型的人却总是在玩我们所谓的除法和减法的游戏，想在这个生意里做好复制，事实上可以分解成2句简单的句子：你和你交的朋友的朋友做朋友，你和你交的朋友的朋友做朋友。刚才讲过，对非业务型的人来说，照名单打电话给别人总会感到很不自在，所以如果你照我们教你的方法做这个生意的话，你将永远不必担心没有可用的名单。当你推荐了某人，这个人一定会有几个你不认识的朋友，而你所需要做的，只是教他们所有你已经学会的知识，
学习如何和你已经认识的人交谈，善用工具去完成大部分的交谈。当时机对了，他们就介绍朋友给你认识。在我们从事网络行销的这些年里，我们接触了很多健康食品，但是我们从不认为自己在销售健康食品。原因是，不论你的产品有多棒，如果你认为你在销售健康食品的话，你就会很辛苦了。世界上的人口只有 15% 是生病的，或是想追求健康的。这些人中，又只有 8% 的人是真正想拥有健康的。所以，如果你认为你在销售健康食品的话，那你只有 8% 的市场可以经营。看看市面上网络行销公司和健康食品专卖店的总数，你就得要对你所经销的产品具备非常专业的知识，才可能做到你想达到的营业额。我们不需要那样做，我们不必花时间学习关于产品的所有细节，因为事实上，我们的工作不是在销售健康食品。现在你可能会问，那我们要做什么，而且应该怎么做呢？如果你想很快将生意做起来，就要找想要改变的人，我们把它称作拥有你的梦想生活。我们制作了一个胸章，写着拥有你的梦想生活，意思是有钱有闲，做你想做的事。世界上的人口只有 15% 是生病，或是想获得健康的，却有 95% 的人是想要拥有一个更好的生活的。他们在寻找机会。另外 5% 的人是已经拥有他们想要的一切了。他们已经有钱，有时间，而且他们想要长生不老。他们会买任何你卖的东西。几年前，我们在丹麦的哥本哈根，正沿着海岸线开车到丹麦最靠近瑞典的城市赫尔辛堡，然后必须搭渡船横跨到瑞典，横跨的时间需要20分钟。那天是星期五，沿着海岸线开车时，一点都不夸张，我们看到上千艘帆船在海面上。等我们上了渡船，再看向海面，却连一艘帆船都看不到了。我们看不到任何一艘帆船，是因为帆船全开进了码头。帆船之所以全开进了码头，是因为所有驾帆船工作的人都下班了。思考这个问题，既然世界上只有 15% 是生病或是想要健康的人口，我还要去码头跟那些人花时间谈健康食品吗？这些人想要的就是周一到周五把帆船开到海面上去工作，以赚取温饱。我们应该去跟这些人聊聊，问他们想在人生中获得什么，然后借着展示我们的系统，教他们如何拥有梦想的生活。再举一个类似意思的例子，人们喜欢去滑雪，你喜欢周末去，还是非假日不拥挤的时候去？不用说，非假日总是最棒的时间。我们的哲理很简单，我们找想要改变的人，无论他们会不会销售都没关系。事实上，就像我已经提过的，如果他们是做业务的，我们反而还有一些额外的训练要做。我不介意做以下的表述，因为我认为它是绝对真实的。不在网络行销这个行业的人，可以说是100%不了解这个生意的，甚至80%到90%做网络行销的人也不了解这个生意。我们要做的就是让人们阅读这本书，当他们读了这本书，他们会了解网络行销这个生意。当他们了解了，他们就会投入这个生意。只要他们读了我的书，我们称他们为会开车的人。系统，这个系统牵涉3个简单的步骤。如果你问那些已经在网络行销这个行业经营一阵子的人，一个新人能出去开始做推荐前要训练多久的时间，他们会告诉你，不是1-2个小时或1-2天就够的，他甚至得花上几星期和几个月来训练。而他们新招募进来的人，经常没有推荐出任何人就离开这个生意了。他们无法推荐到人的原因很简单，因为没人告诉他们他们能做到。每个人都认为自己的车是地球上最棒的。我这里说的车辆是指你的公司、产品和制度。在网络行销的说明会中，通常有半小时到2小时是花在介绍车辆的，也就是公司、产品和制度。人们兴奋并决定加入时，都认为这个特别的车辆就像一台兰博基尼跑车。当然，你也认同兰博基尼是最棒的车。当他们第2天开始出门，向他们认为最有能力的潜在客户说明时，却不断的被拒绝、被伤害。他们被撞得粉身碎骨，烧得遍体鳞伤，只因为一个简单的原因，他们不知道如何开车。你是否会让你最好的朋友开着你新买的跑车去兜风，尽管你知道他不会开车？
显然你不会那么做的。网络行销这个生意也是一样的，我们绝对不要先展示我们的车辆，直到他们学会开车。让我再向你保证一次，只要你一提起你公司的产品，他们马上就会认为你要卖东西给他们，或你要他们去帮你卖东西。这时候你已经失去他们了。我们不要你经历那些，那也是为什么我们带拥有你的梦想生活的胸章，那可以让人们谈论对的话题，关于生活方式和人们想拥有的事物，这样我们才算走对方向。这里还有一个比喻可以告诉各位，在网络行销这个生意里，销售或说明产品这件事，就像要你掀起车盖，然后把引擎拆卸下来，再装回去一样，这么复杂。而运用这个系统，就像是直接把车钥匙给你，你就可以将车发动后开上高速公路，去你想去的地方。意思是，你可以很轻松的就立刻上手做这个生意。当你在做的同时，你也从聆听 CD 中学习所有你需要知道关于公司、产品和制度的所有一切。你看出不同点了吗？第一种接触方式是你在推荐之前，要先全盘了解关于公司、产品、制度及所有复杂的一切。运用这个系统的话，你却不需知道任何事，就可以开始建立你的生意。记住以下2个为什么人们会离开的理由： 1. 他们没赚到钱； 2. 他们没有产品的使用经验。如果你可以让人们在加入的第1天或第2天就成功推荐了朋友，让他们的努力有一个小小的收获，不管是美金5元、20元或50元，多少都没关系，他们会兴奋不已的。当他们开始有收入时，他们就会留在这里久一点，也因此让他们有时间体验产品。这是基本哲学，你需要做的就是先教人们如何开车，再给他们车。系统就是这样运作的。人与人之间的接触，这完全是一个运用熟悉人脉的生意。当你知道这个系统的运作方法后，我们会在这章的最后简短的说明如何经营陌生市场。假设你正在跟一个已经认识的朋友聊天，举例，我和汤姆认识好多年了，我们在餐厅里喝咖啡、吃早餐或吃晚餐。重点，你要在离开前才进行这个步骤。如果你在一坐下就进行的话，你会被问很多你可能还不会回答的问题。在你离开餐厅前，跟汤姆说，汤姆，你或许可以帮我个忙。你有没有认识喜欢旅行或度假的朋友？我从来没有这个答案。注意，我不是问汤姆他喜不喜欢度假，我是问他有没有认识这样的人。他可能会说，有，或是每个人都喜欢啊之类的。然后我说，汤姆，喜欢度假要先拥有3个条件，那就是要有时间，要有钱，还要有健康，认同吧？如果我可以告诉你如何获得这3件事的话，你有兴趣了解吗？注意，我从问他有没有认识任何人，转到第一人称，如果我可以告诉你。再说一次，人们不会对这件事说不的。这时候，我会给他我的生活风格系统的名片，背面是45秒讲座的内容。电话接触，假设我正跟汤姆讲电话，不管他在欧洲还是我家隔壁，不管何人何地，你都可以运用这个系统。当你快要挂电话前，你简单的说，汤姆，你有没有想过，若能拥有自己的梦想，生活好不好呢？通常在我说完这句话后，会有一段很长的沉默。打破沉默，接着说，汤姆，我所谓拥有你的梦想生活的意思是，在你生命中的每一天，扣除睡眠时间、通勤时间、工作时间及那些你必须做的事之后，大部分的人甚至已经没有1或2小时可以做自己喜欢做的事，更何况还可能有多余的钱吗？我们发现了一个方法，一个人可以借着学习建立一个在家工作的生意，而拥有他们梦想的生活。现在我们有一个系统，可让这件事变得非常简单，任何人都做得到，不需要做任何销售。最棒的部分是，不会花你太多时间。若你有兴趣的话，我会给你一些资讯。这就是你所了解的45秒讲座。这个称呼是因为它只需要花45秒做说明，因为一个人不做网络行销生意的头号借口往往是我没时间。去年夏天，我们在俄罗斯的喀山，距莫斯科大约600里外的城市，我们对6000位经销商演讲。我问他们，你们之中有多少人被告诉过，说他们没时间做这个生意？几乎每一个人都举了手，而且是举了双手。这是人们不做这个生意最大的借口。运用我们的系统，绝对不会得到那样的借口。
因为我们不要他们的时间，只需要花30秒读这张卡片。若你有兴趣的话，我会给你一些资讯。在听过我说明45秒讲座后，汤姆有兴趣了。这时我会借他一本45秒讲座《拥有你的人生》这本书，然后请他先读餐巾纸讲座前4章，绝对不要叫人家一次读完整本书，否则书会一直被搁在书架上。时间到了，他们就还给你了。请他们先读前4章，然后他们会看到简单易懂的插图，并在很短的时间里读完它。如果他们是想要改变的人，他们会在第一次坐下读时就全部读完。若他们在第一次就读完的话，你要知道3件事：一，他们想要改变；二，现在有人了解网络行销了；三，他们现在知道怎么开车了。这是为什么我们接触的方法叫做拥有你的梦想生活，非常重要的原因。我的书已经卖了超过600万本，70%第一次读的人是没有付费的，是人家借他的。读过此书后，他们会了解这生意有多么棒，因为他们根本不需要在未来为了扩展这个生意而花很多时间。以前想要教会人们做这个生意，要花至少3到4小时的讲解及无穷尽的训练课程。我们曾经这样做了焦头烂额的10年。自那之后，我们变聪明，而且录了一卷录音带，从录音带中也写成了这本书。现在我们只是把书借出去给人家看而已。所以你可以2选1，你可以先学完这整本书，然后约你的朋友，花3、4个小时教他们书中所有内容，或你可以借这本书给他们几个关于这3个步骤的重点。第一步，运用你的生活风格的系统名片，给他们你的名片，他们可以看到印在名片背面的45秒讲座。如果是在电话上，就念给他们听。第二步，给他们这本书，如果你是在电话上，就用记的。我建议寄快件，这让事情多点急迫性，因为大部分的人比较不常收到急件。你也可以发电子书给他们。我们准备进入第3步了。第3步，你的交通工具、公司、产品及制度。我通常这样问人家：你住的城市里有没有每个月的开销只要100、200或300美元，而且开业成本只要100或200美元就可以开始做的生意？根据你公司的开业金额，每个人都知道做生意中开销的意思。我在说，你知道吗？开始做这个生意的成本就只需这样，而且还可以得到与每月开销金额一样的价值，能让你全家人用更健康的产品，而且你绝对会爱上这些产品的。这是我的网站，给他们你公司的网站，请他们上网看看。等他们看过后，就会回来问你问题了。关键点，给他们网站时，告诉他们，他们的问题将会得到回复。不要告诉他们你会亲自回答他们的问题，因为你有可能才刚开始做这个生意，不一定可以完整的回答所有问题。告诉他们你一定会妥善处理他们的问题，意思是，如果你无法回答他们的问题时，你会找你的推荐人或推荐人的推荐人，透过电话来协助你回答那些问题。就这么简单，做什么不会成功？这里有个案例，我们搭联合航空飞往佛罗里达的班机上，因为累积了很多飞行里程数，所以我们升等到头等舱。我们坐在 1A 和 1B 的位置，南希坐在 1B， 她起身去洗手间后，就顺便在走道上伸伸腿。空服员和航空警察正坐在逃生的专用座位上用餐。当空服员抬头看到南希时，就问他：我可以给你些什么吗？南希说：没事，我很好，我只是伸伸腿而已。但我倒是可以问问，我可以给你些什么吗？空服员说：你可以给我很多很多钱。这似乎是人们第一个会想到的答案，然后大家就会笑得很开心，这样会很容易开始一段愉快的对话。南希说：我可是可以的哦。所以他走回座位，拿他生活风格的系统名片拿给他时，对他说：有时间先看看这卡片的背面，等你回到家再上网看看我的网站。跟直接就给公司的网站比起来，我们比较常用拥有我的梦想生活这个网站给潜在客户。对陌生市场来说，这类的网站非常有用。网络是一个非常棒的系统，但是若你想发出5万封电子邮件给不认识的人，那就不会成功。他们不会因为看到这个生意机会就一拥而上，签了约，然后从此过着幸福快乐的日子。这样不会成功的原因，是因为没有与任何人产生连结。
透过网络签下约的人，通常没有购买任何产品，而且也待不久。我们鼓励你们好好跟紧这个系统，在这个美妙的产业中建构威力强大的组织。我们希望在我们以后的非会议中与你们见面。